目前国际排联已经正式公布了2022年女排这个世界联赛的具体赛制细节，对吧？其中共有16支队伍参赛，同时将这16个队伍分成两个小组，采用全新的赛制来角逐出最终的冠军。那么按照赛程来说，中国女排会在5月31日迎来首场对决，这场比赛也将会是全新女排的首次亮相。因为女排世联赛是明年首个国际性赛事，所以说中国排协当务之急就是尽快的完成女排重建工作，对吧？首先就要确定中国女排未来主帅。那么自郎平辞退该职位，各大媒体预测的主帅接班人也是穷出不尽，但从现实的情况来看，这些媒体也仅为纸上谈兵吧。那么排协这么长时间没有做出决定，很可能是在等待排超联赛的最终结果，我觉得啊。而未来的女排主教练或许就会在排超联赛的冠军队伍中或者亚军队伍中诞生，但好在这个教练没有了，但可是这个女排的队员的一个框架已经是出来了。因为这个排球专项记者杨岭在央视荧屏对中国女排做年终总结的时候，亲口说到了未来的女排会围绕李盈莹、倪非凡、袁心玥和这个巩翔宇完成重建工作。那么袁心玥和巩翔宇是具备丰富的大赛经验，是参加过2次奥运会，对吧？那么李盈莹和倪非凡是两位极具潜质的年轻球员，这也算是给球迷们带来了惊喜吧，对吧？毕竟关于女排未来的建设可算是有一点头绪了。至于朱婷和张常宁，恐怕是很难再和自己巅峰时期的状态相比拟，甚至能否如期的参加巴黎奥运会都是未知数。其实客观评价中国女排未来发展的情况吧，恐怕吧将会缓慢的进行了。因为这个朱婷和张常宁受到伤病的困扰，想要为球队做出一个很大的贡献，确实不是一件容易的事儿了。那么李盈莹和倪非凡虽然被委以重任吧，但是以他们现在的能力和状态，还不足以扛起中国女排的大旗，对吧？那么至于中国女排未来主帅的压力，现在可能要比国足的主帅还大。最重要的一点，排协方面还做出了一些这个糊里糊涂、让人匪夷所思的决定吧。没有好的领头羊，那么怎么能让自己的手下更好的发展呢？对吧？各位球迷朋友，对此你怎么看呢？欢迎在评论区留言探讨。如果您赞同我的观点，也请您给个点赞、关注。拜拜。